嗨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今天给大家分析一段视频啊，因为我也发现了，现在这个自媒体非常的发达，经常有人会发出来一些带呼吸机的视频，但实际上，作为上网这么多年的一个老互联网人吧，老网民，其实大家要分清楚，这个有些视频明显是摆拍的。有些视频是真实的用户的反馈的因为大家不了解，其实我经常讲，现在互联网上面的信息是非常多的，但是有效的信息、真实的信息仍然是非常的少的。今天就给大家分析一段这个视频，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视频是怎么一个的情况，然后我再一部分一部分的给大家分析。你睡不着啊？你把呼吸机给爸爸拿来了？爸，孩子让你把呼吸机带上。吵到你了，宝宝。刚才大家也看过这个视频了。这个短视频我可以这么说，很明显是一个摆拍，应该是厂家或者商家给了这个用户点广告费吧，是一个摆拍。从两个地方可以看出来，第一，打呼噜到底是张口还是闭口？95%的打呼噜是张口打呼噜。因为你人如果肥胖，你的鼻子通气不好，或者你的上气道狭窄，会导致狭窄的话，鼻子的进气量是难以满足人体的需要的。这个时候呢，大脑就会告诉你张开嘴巴。很多人告诉我，早上起床是嘴巴又干又涩，就是因为张口呼吸，嘴巴是张的。你注意看这个视频里，这个男的嘴巴有没有张呢？我看他是嘴巴是闭着拢的，嘴巴闭着拢打呼噜有没有？有，比例非常的低，而且往往这类人实际上症状不会太明显了。你嘴巴张的打呼噜的声音是非常的大的，所以说他这个视频第一点是没有张口，你摆拍。但是也要摆得像那么回事儿，因为我们也有用户发给我们视频，看他打呼噜什么样子，全是张口哪有闭着嘴巴打呼噜的呀？这是一个。第二个很明显的问题是什么呢？口鼻照。我经常讲，打呼噜的人，睡眠呼吸暂停的人，你看上去是嘴巴张的，那张嘴是结果呀，原因是气道阻塞呀。那我们现在只要解决他的气道阻塞就 OK 了呀。好了，我用一个鼻罩就 OK 了，戴上一个鼻罩，又轻便又小巧，又不容易漏气，舒适度又这么好，为什么不戴鼻罩呢？口鼻罩你看上去戴得很轻松看上去似乎解决了张口的问题，但是口鼻罩的问题也随之而来了。第一，非常的大，非常的容易漏气。你晚上睡觉不可能一直直的呀，不可能。我们卖了几千台呼吸机了，大家都会有翻身你翻身这么大的面积，头戴稍微有点松，肯定会漏气漏气你就吹醒了呀。另外，口鼻罩，说实话，它戴上之后仍然是用鼻子呼吸为主的。你注意，戴上口鼻罩并不意味着就是说你可以张口，因为你张口有可能带动这个面罩的硅胶会漏气，其实还是用鼻子呼吸的。我还是建议大家优先鼻罩，口鼻罩可以作为一个备选项。但是你不能上来就口鼻罩，这样是属于低级错误，说明你不了解睡眠呼吸暂停，你不了解呼吸机。
这个短视频应该是一个纯粹的摆拍。另外说一下这个他提到的这个呼吸机，这个呼吸机啊，其实就是一个贴牌的呼吸机。因为呼吸机行业在疫情之后，很多资本发现了这个行业，他们就涌进了这个行业，然后就会搞一些贴牌的代工这类的。这个机器没有用过，也不好评价，但是应该是一个价格很低很低的一个呼吸机，就是属于收割韭菜的这种，价格很低，大家觉得哇好便宜，我就买了。你注意，便宜的呼吸机，它肯定用的配件是便宜的，电机是便宜的，面罩是便宜的，甚至包括服务也是很便宜的。那便宜的服务，毕竟对应的是不专业的人啊，这个大家要注意啊，一分钱一分货呀。所以说大家要小心一点。我是呼吸机匠人岳哥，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